欢迎收看《明星逗逗乐》，感谢收看本频道。知名男歌手王力宏因为遭到前妻李静蕾发文控诉婚内出轨，名声和口碑均遭受到了巨大的损失，而最明显的就是演艺事业被迫叫停，多个代言陆续解约终止，在内地的演唱会也都取消掉了。而就在不久前，王力宏通过媒体对外透露称，在经历过此次风波后，他将会休息3到5年的时间，到时候再根据实际情况重返歌坛，继续为大家带来好的音乐作品。可没想到的是，很多网友说他这是在痴人说梦，想要复出根本是不可能的事。1月26日，有不少歌迷突然开始抱团反攻一些不利于王力宏的言论，尤其是那些提及到与封杀相关的文章，不仅在评论区带有组织性的控评，而且还发表了许多令人觉得荒唐至极的辩解之词。如下图所示，有网友认为王力宏私德有亏，被封杀是合情合理，理由是歌坛从来都不缺有才华的人，缺的是有才华有品德的人。事实上，该网友的观点是非常正向有理的，没有任何的不妥之处。可让人无法理解的就是，有很多歌迷对这位网友发起了猛攻，质问对方会不会创作，并且还反驳对方的观点，说现在歌坛实在太乱了，都是一些不入流的音乐人把这个圈子搞得乌烟瘴气，缺的就是像王力宏这样子有才华的音乐人。甚至有歌迷直接指出，这位网友恰恰说反了，现在的歌坛缺的就是有才华的人，而根本不缺有品德的人，因为王力宏的唱功和才华无人能及，这是有目共睹的事实。一码归一码，王力宏在音乐方面的造诣确实是顶尖水平，这个是毋庸置疑的，但要是存在失德的话，就算他在全球音乐圈是王者水平，那也是无法以功盖过的，因为品德才是这世界上最宝贵的东西。才华固然重要，但没有品德作为支撑的话，那终究是一文不值的。可以理解歌迷为王力宏发声的愿望，但这并不是我们所推崇的正确价值观，错了就是错了，就算他是才华盖世，那又如何呢？